蜗牛探西游第812期文，牵着蜗牛散步。自从蜗牛写了猪八戒的师傅是谁，就有很多粉丝反复追问沙僧的师傅是哪位大神，在西游记中出现过没有。其实无论是猪八戒的师傅还是沙僧的师傅，原著都没写明是哪一位，不过却又留下了许多线索，让我们有了推敲的空间。今天我们试着挖挖沙僧的祖坟，看他是什么的干活，师傅究竟是哪位大佬。一沙僧与猪八戒的命运有很多相似之处，都是屌丝出身，都在天庭任职，都因犯事要被玉帝咔嚓，都被一神仙救了，然后被撵下天庭。不同的是，猪八戒是被太白金星救了，沙僧是被赤脚大仙救了。猪八戒是转世投胎，虽然是猪身，但从此天庭不管不问，他该吃吃该喝喝，还能娶老婆。而沙僧是整个流法，虽然身子还是他的，但飞剑每七日穿胸300下，他只能在流沙河捞鱼虾和取经人吃。太白金星为何要救猪八戒？蜗牛已经在往期文章猪八戒的师傅是谁中进行了分析，这一期我们重点来分析分析赤脚大仙为何要救沙僧。二，赤脚大仙共在西游记中共出现过三次，一次是开蟠桃会，赤脚大仙的铁脚板跑得快，比其他神仙都来得早了些。孙悟空因邀请名单上没有自己，心中有气，故意捣乱，假传圣旨告诉赤脚大仙蟠桃会改地方了，没想到光脚的居然信了穿毛皮鞋的，立刻调转车头，不，调转人头就往另一个地方去，最后自然大呼上当，是一个傻傻的神仙。第二次是如来收拾了孙悟空，正开着安天大会呢，其实是借开会的名义大吃大喝，达康书记何在啊，众人五魁首啊，666啊，喝酒划拳正玩的高兴，他气喘吁吁地赶来了，连声嚷道，喝酒都不喊我，太不够意思了。然后向如来送上妖梨二颗火枣树莓，就一屁股坐下来，同大家一起胡吃海喝，是一个真性情的神仙。第三次就是他救下沙僧的壮举的，玉帝本来气得吹胡子瞪眼，恨不得把沙僧剁了喂狗，赤脚大仙出列说了几句话，玉帝便立即的把沙僧改判了。赤脚大仙的脸面也太大了吧，太白金星是玉帝的高级秘书，他的建议玉帝自然要听，而沙僧是玉帝的贴身保镖，又在蟠桃会上冒犯了王母，这求情的话应该让王母来说，最不济也得太白金星开口才合适。而赤脚大仙不过是天庭36干部，地位并不高，说话分量不重，连安天大会都没请他，好不容易参加蟠桃会却被猴子骗。然而这次玉帝却卖给他一个天大的面子，恐怕不仅仅是玉帝想私免沙僧这么简单吧，如果真要私免也得老滑头太白金星求情，轮不到赤脚大仙来掺和。这说明赤脚大仙同沙僧关系非同一般。三，赤脚大仙究竟是何背景？其实民间早有他的传说，赤脚大仙是仙界的散户，他总是不请假下界四处云游，与其他神仙又是豪车又是随从不同，他喜欢独来独往，还常常不穿皮鞋只打赤脚，所以大家就叫他赤脚大仙。他性情豁达，常以笑脸对人，对有心向善的妖怪也会网开一面，但对邪恶妖怪却从不留情，双脚就是他的武器，曾经降服众多妖魔，现在才知道他为何不穿皮鞋，主要怕降魔时蹬坏了。据说赤脚大仙身上带有不属于六界的异宝，令他不惧百毒，这也是他常在湖边走就是不穿鞋的原因之一。也有人说八仙中的铁拐李就是赤脚大仙的化身，从民间传说来看，赤脚大仙口碑不错，可以直接颁发信用金卡，
月度两万都没事。我们再来看沙僧的成长之道。在原著第22回，取经团队在流沙河遭遇沙僧时，沙僧这样介绍自己：自小生来神气壮，乾坤万里曾游荡，英雄天下显威名，豪杰人家做模样，万国九州任我行，五湖四海从无状，皆因学道荡天涯，是为寻师游的跨，常年衣钵紧随身，每日心神不可放，炎帝云游数十遭，到处闲行百余趟，因此才得遇真人，引开大道金光亮。从这一段我们可以看出，沙僧与贪图安逸的八戒不一样，他从小就五讲四美，志存高远，一心读书，发誓这辈子不考上北大清华绝不罢休，是典型的中国好学生。而猪八戒呢，从小就不求上进，吃了睡睡了吃，每天睡到太阳晒屁股才起床，是典型的老师嫌弃同学鄙视家长没脸面的中国最差生。可是好学生沙僧偏偏没有坏学生八戒的好福气，八戒不想学，可一位路过的真人非要拉着他修仙，还威胁他，如果不好好学，你这辈子就耍不成。八戒一听有道理，没吃够没耍够就死了，好滑不着，于是就学了，学习还不认真，随便糊弄了一下，最后靠一颗九转大还丹就混到了大学文凭。大学毕业后，靠师傅的关系，刚出校门就当了厅级高官天蓬元帅。而沙僧呢，认真学习却老是落榜，不要说北大清华，就连线上高中都没考上，没办法，只好云游四海寻找好的补习老师。为了找到良师，他走遍了天涯海角，西装穿成了乞丐服，皮鞋穿烂了好几十双，最终成了赤脚流浪汉。终于有位真人可怜他，答应教他做奥数题。从他的求学经历来看，那简直就是赤脚大仙的翻版哦。而且他被打下流沙河时的沙马特造型更与赤脚大仙外形无疑，赤脚大仙爱在脖子上套一串珠子，他也整了九个骷髅头来挂在脖子上。综上所述，我们完全可以大胆推测，沙僧的师父就是赤脚大仙。四沙僧在赤脚大仙的帮助下，终于高考重榜的到天庭当了一名公务员，因为个子高，长得还算仪表堂堂，因此被玉帝选为贴身保镖，在高级机关待久了，沙僧的脾气慢慢起来了，于是越来越不把别人放在眼里，甚至还有报复当年求学不成的心理，那就是天庭祁同伟。终于在王母的蟠桃会上，因没有得到想要的蟠桃，一怒之下扔了酒杯，终于惹来了大祸。而赤脚大仙呢，虽然也怪沙僧太鲁莽，但毕竟是自己的徒弟，不能不管哦，于是只得出来求情。玉帝呢，毕竟念沙僧跟自己一场，加上他师父也开口了，那就给一个面子吧。沙僧被贬流沙河后，玉帝让飞剑每七天穿胸300次，就是让他深刻反省。可这一反省却把沙僧逼到另一个极端去了，即遇事不再出头，明哲保身，自求多福。赤脚大仙毕竟与沙僧师徒一场，内心里也没有忘掉自己的徒弟。当得知如来把孙悟空压在山下，要启动取经工程时，敏感的意识到徒弟翻身的机会来了，于是借现早之际赶紧来争取一个指标，最后终于成功了。沙僧和猪八戒的经历也说明了政治资源是多么的重要，如果没遇到赤脚大仙，好学生沙僧别说取经成金身罗汉，就是能不能得到成仙都还两说。正如人民的名义忠义学习所说的那样，是金子总要发光，怕就怕金子埋得太深了，发的光也没人发现。祁同伟说的更直白，当懂得需要一跪才能换来发光的机会时，那个中了三枪没倒下的缉毒英雄倒下了。图片来自网络。